3個案子，3個層級，你就會明白台灣的綠能弊案是從上到下整條鏈都有人在啃啊。第一個台鹽綠能案，主角陳啟玉，前民進黨立委，後來當到台鹽的董事長，一個國營事業被人當成提款機，靠着綠能土地開發來分贓。第二個案子呢，鄭義玲是經濟部主導的官方的綠電售電平台泛官股公司總經理啦，他被起訴3條罪。當時的經濟部長郭志輝自己講了，真正大尾的還沒有浮出水面。第3個案子，彰化清泉崗連空軍基地的屋頂都能變成綠能貪污的提款機，國軍都守不住了啦！立法執行國防3個不同的領域，被同一塊肥肉綠能通通都腐蝕掉了。綠能這個東西呢，跑得快的時候是個奇蹟，但它一旦碰上政府高度介入、龐大補貼、審批集中，它就變成巨大的肥肉，引來一只又一只的手，連模範生都不一定乾淨。那管制最多、補貼最複雜的地方，會長出什麼鬼東西？台灣的離岸風電呢，表面上是除了中國以外，全世界最高的，超越荷蘭、超越法國，聽起來很威吧？世界第2哎！台灣最會做的事情呢，就是賬面好看。我們把賬面拿過來翻譯一下，看真相。台灣離岸風電講了多少年？目標定了多少？原定2025年要達到5.6 GW 以上，實際呢，到2026年底，累計裝置容量3.04 GW， 就是很慘啊。5.6你做到3.04，這個叫跳票啊！而且這個目標還一路往後延哦，往下修才勉強講得出口。所謂新增量全球第2，是因為前面欠太多，這2年硬補出來一個漂亮單年數字，底子是虛的。太陽能更慘，2025年累計裝置容量只有 15.1 GW， 目標是20 GW， 全部跳票。所有的標準從蔡英文累積下來的每一個都跳票。台灣有錢有技術，土地，因為台灣嚴格來講是本來就先天上不適合發展太陽能跟風電，因為我們的土地太小了。真正卡住台灣的不是土地，是制度。台灣要蓋一個光電案場，要過幾關，牽扯到經發處、地政處、交通處，業者自己算，整趟跑下來，會辦的單位至少10幾個起跳，10幾個單位，每一個單位都要可以蓋章，也要不能蓋章。每一個可以不蓋章的地方，就是一個缝啊。當你設了10幾個關卡，給了地方那麼大的裁量權，撒下那麼多補貼，你不只把綠能卡住了，你簡直親手挖了一個又一個的坑，讓蟑螂爬進來。3個案子，3個層級，一個碰到前立委，一個碰到官方平台，一個碰到國軍，你就會明白台灣的綠能弊案呢，不是零星個案，是從上到下整條鏈都有人在啃啊。第一個台鹽綠能案，主角陳啟玉，前民進黨立委，後來當到台鹽的董事長。2017年強行主導成立台鹽綠，然後把光電開發案的土地呢轉包給特定的開發商，這些開發商再依照秘密協議吐回扣，把利潤分給他。涉案金額多少？4億。台南地檢2025年2月起訴，求刑12億。光是指控的內容，一個國營事業被人當成提款機，靠着綠能土地開發來分贓，這個畫面就已經夠說明問題了。第二個案子呢，鄭義玲，這個更上層啊，這個小英男孩啊。鄭義玲原本是一個小官，經濟部綠能科技產業推動中心的官員，後來出任台致電的總經理。台致電是什麼？是經濟部主導的官方的綠電售電平台，國家設立的，要幫
中小企業買綠電的這個泛關谷公司總經理啦，他被起訴3條罪，收賄198萬，財產來源不明601萬，還有洗錢，求刑14年以上。當時的經濟部長郭志輝自己講了，他說真正大尾的還沒有浮出水面，靠我國經濟部長這樣講嘞。當官員說真正大尾的還沒浮出水面的時候，表示什麼？他知道有大尾，但現在不能講，不方便講，或者講不得啊。第3個案子，彰化清泉崗軍方有營設屋頂，有閒置土地，可以標租給光電業者來種電。那賣電，結果裡面的軍官洩露底價，護航特地廠商得標，然後收錢。各位，連空軍基地的屋頂都能變成綠能貪污的提款機，國軍都守不住了啦！我把這3個案子通通列出來，前立委、官方平台的總經理、國軍軍官、立法執行、國防3個不同的領域，被同一塊肥肉綠能通通都腐蝕掉了。你會發現基層的吃法更野蠻、更普遍。台灣的妙就是妙在我們綠能變成有公定價的保護費。我先教各位這個套路怎麼跑。一個光電業者好不容易過10幾關要動工了，哎呀，結果有人有意見了。為什麼有意見？地方上的村長、里長、鄉長、社區發展協會的人出現了。他們怎麼做呢？他們用噪音影響交通，各種民意你要回饋，發動居民去暗場抗爭滋擾，讓你做不下去。然後呢，好心人就來跟你談啊，談什麼？談回饋金。你給錢啊。法務部有個專案叫做競評專案啊，從2024年6月到2025年8月，查獲191名被告，羈押22人，裡面有鄉長3人，民代8人，再加上更早的打擊妨礙綠能犯罪平台，偵辦136案，起訴91人，羈押33人。191個被告，這還是被抓到了，這是制度設計出來的必然結果啊！你給地方政府那麼大的裁量權，你讓一個案場要過10幾關，你讓每個地方角頭都覺得這個案子要過我這一關啊，我不賺別人賺，我幹嘛要給別人賺？他不收錢，他收什麼？